大家好，我是烧腊章鱼哥。今天在店里吃了一份学徒做的烧腊饭，吃完以后看着天气还不错，就想着出去溜一溜，看看附近的商店开门了没有。现在我带大家去看一看万达广场，看看现在那边人气是不是比较热闹，看一下啊。现在我们已经到了万达广场了，这个地下入口是我们平常最多进去的地方，现在是封掉的，没法进。我们看看美食街上怎么样，有没有商户开起来了啊？这条就是万达的美食街了，平常人还是蛮多的，今天看着好像都还没有开起来，都贴着，都没有因为疫情的影响啊。都还没有开啊。像这个火锅蜜小馆其实都是还蛮火爆的，但今天都没有开业啊，里面都贴着还没开，都关着。老香港纯手工蛋糕啊，平常章鱼哥也会来买一点的，平常还都是在排队的，都很好的，现在都没有开，还没有开啊，都没有开。这家是顾小二，当初人气是很旺的啊，现在好像做不下去了，没法做了，已经旺铺招租了，啊，已经转让了啊，顾小二转掉了，在上海还是挺有名气的，估计做不下去了吧，啊，这是理发店，也没有开门啊。都是关着的，有一个卖童装的，已经开了。沐浴家卖蛋糕的，手工蛋糕啊，有人了，但是里面货还没有出来，估计还没有开吧，还没有开啊，也没有开。烧饼也没有开，都关着呢。路人甲卖饮料的，这两家好像已经开了。平常都是章鱼哥比较喜欢吃的，这种饮料都是章鱼哥会经常来买的。机车都没有开，油炸的章鱼哥吃的比较少，都没有开。以前这个保利王在我们这边万达光有2到3家啊，都是排队排得很长的啊。现在都没有开啊，疫情期间都没有开啊。阿甘锅可以，也是章鱼哥比较喜欢吃的。串串，这家开了。这家小军干在上海名气还是蛮大的啊，但是生意没有以前好了，根本就不用排队了。弹牙雪也一样的，以前这边都是排队的，都没有了，都没有人了，人气还没有热闹起来，没起来啊，估计要到3月中下旬这边才会人多起来，几乎就没有人的啊。进万达是要量体温的，我就不想进去了。这边章鱼哥就不进去了。基本上万达美食街这条街上的基本上都没有开啊，都是关的。这家烤肉店还要开了，现在基本上没有什么人的，都是空的，人很少的，除了有一点外卖小哥。还是万达上面的一家保利王啊，其实是一个老板的，因为太火爆了，实在太火爆了，每天都是排队的，现在都没有开门啊。现在下午了也没有开门。这个章鱼哥也是经常来买的，都没有开。其实这个看下来，其实这一波疫情对我们上海其实影响蛮大的，特别是像我们餐饮业，基本上好多到现在都没开业，但是很多是不免房租的啊。还好是我们烧腊的话会做得好一点，因为一般的餐饮都有2个出菜口，因为堂吃和外卖，有的餐饮店只做堂吃。像我们烧腊其实有3个出菜口的，我们3个出菜口，一个是外卖，
做外卖的话，基本上我们一天的营业额也是很可观的。还有一个就是堂吃我们的利润会比外卖更好一点，但是堂吃会比较贵一点。现在疫情的影响，现在堂吃我们也很差，但是外卖的量激增了很多。还有外带也是比较实惠的。那现在的话，慢慢的人气还是有一点了。以前是这条街上基本是空的，现在有点人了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啊！喜欢我的朋友双击加关注。下一期我带大家去看一下我们这边的步行街，那边也是人气比较爆棚的地方，不知道现在怎么样。